처음에도 아자마 천돌레 사러 안따바 야만 뭐부 주다 아니 네바 마음쉽지 요용 것도 안 네바 로바 강가 조마데 카시로 팜르고도 셈 팜르고도 제자 나는 주의제 돼야 되는 가도 按照我们今天他们你说好人会有好不好噻？不是今天啊，不是今天漂亮，我天天都这么的漂亮，我天天就是这么的漂亮。知道了吗？我还是今天戴这个帽子，这样走的时候人家就不认我。戴这个的时候好一点，人们真的，我别啊嘛。上次俺今天老妈家的关着今天嘛，毛扎都是打个了包差不多的，工具把我的是几久用的是不的，没这里我们家这边的我们移动送到爷家里去的那就是，没钱了，等这钱了，俺家我们家老的那就得了，你也没不抢着是。看看吃了起这下，吃了起这楼上睡觉的，当俺妈笑了下，你今天看了点些。你妈什么时候学的？吃了几只在楼上睡觉觉，你弟弟吃了几只这把柄的，我把他给头发给剪了，发誓，他的头发可是吃了几只给扎的要么被俺和俺这绳子的那里吃了几只扎起来，不抵抗多，就是这么，个子多，发誓。早上洗的头，我小给里呀扎出的的，等到光大，等到脸巴掐的，可扎头切扎的。这个我那有，你看看嘛，把这嘛血就小小一，杨思思不水些吧，他头发太多了。是的，你天天这么美噻，对吧？我美吧？在哪里？产的中期呢？有个产的中期。好肉，炸猛脆的。俺这拉萨哪里呢？俺这个面膜家嘛呗，拉萨里啊面膜差不多个是家的，成都的呀，你们几点的？公交当刚好来别提了下。当然了，面膜家乡就说去别提。别的，是来的。拉萨里呢，俺这拉萨的，我呀，那干热些没别，干燥差不多几个差的的话，成都走起的连两把几个热的这些，加上，的那我这阵的俺到几几点边呢，俺东干将抢着才的些，吃了几只？你们为什么天天问吃了几只呀？你们是不是觉得我对他不好了呢？从嘛给我把点关注一下，你们关注一下，吃了几只马上下来了，你马上走下，我这边点外卖了。你看了啊？就我们今天不吃去了，去了3周去没？今天在这边吃。阿达个3个小时的，等着去没？阿达是去没写着，你是个了就修的是个，就是那。等我把个事的一个的妈妈的那谁的在这都可记着了啊。能不能帮我点一下关注？好久不见噻。对，好久不见。你什么时候来巴塘？明天，3日。我们明天出发的。成都的店去9千，对这没有，明天要去。
明天要去八趟线。我不是，好强不着。这妈烫着几年了，我那的这个蓝色塑料也掐着个事儿对。主播越来越美，真的是噻，对吧？谢谢榜一大哥的夸奖，我天天都这么的。明天你过来我直播间，我明天比今天还美了嘞，是不是？昨天和今天，我今天美了一点。姐姐去哪里了噻？你现在哪里有噻？成都。出来就知道姐噻。小懒虫嘛，肯定除了睡觉就是睡觉的嘛。他在楼上，等一下下来。也对吧？让他们对。你明天去哪里啊？说你我这连通的这回啊，连趟八趟线，加个简单八趟走来。我做给不给简单八连趟，根本撒起来的，怎么了？谁没？我的，明天出发啊！姐，我要当你的徒弟是啊哈，但我现在不要徒弟了，我现在这个吃力气的徒弟已经够忙的了。头疼。礼堂，对，礼堂。Hello， 澳洲不点吧？在干啥子？你们今天去哪里了？今天去哪里了？你去哪里了吗？花老师？我没去哪里，我跟你说了嘛，我的员工2个回那个老家了嘛，忙得要死了的。好吧，你忙吧。在群组你们一起去玩了吗？没去玩，我们出去吃了个饭，然后去买了一个帐篷嘛。明天。对呀，那就叫玩的嘛，那什么才叫玩？去玩的话，出去吃个饭，去那边玩的话，出去吃个饭不叫玩吗？出去吃饭怎么叫玩嘛？啊，打群组也直播行了，我们打个 PK 嘛，然后你们在成都嘛，你们2个一起，我们2个一起做惩罚。可以。啊？我今天买了一个不丹的那个。不丹服，我穿一个啊。好的，群组你们去群组可以打个视频嘛，他直播的话我们一起玩。不是呀，群组在吗？群组在呀，群组直播了没有，兄弟们？没有直播吧？我给他打个电话啊。你打电话嘛。我今天买了啊，说你去礼堂的时候，我就穿这个走。我上次看见这个我们那边不能穿哦。啊。这个我们那边不能穿哦。哑巴。开玩笑。我给他打个视频啊。我穿这个去见安教。安教去见安教是吧？对。安教在之前我去拿嘛了。好看吗？不错。热得很。视频那个么的，赶紧送。直播。热的。退去。爸是肚子好饿。在我们2个打一个吧，小 PK 嘛。惩罚做啥？惩罚继续2分钟嘛，再等一下群组直播了再好好打嘛。继续，你能信得了我吗？后面那个是谁啊？爆炸头。后面是
哎，后面那个是那个姐姐是吧？对，在，嘿嘿，嘿，我是什么意思啊？啊，手机跟这就你就专业了。哎，你这个对着手机叫的有吗？啥？有，有啥？跟这家是啥？类似，跟这家伙。成都在的时候跟这家伙是的。什么意思啊？谢，没有分享的分享走一下，兄弟，没有分享的分享走一下。直播嘛，在家我们的其实该几送哥。肯定去找你男朋友了，把你给甩了，还不算？应该是。在直播吗？上班啊！啊？上班吃。在煮面是吧？现在，你这手机他那里有，你去问一下他嘛。昨天他直播的地方是你的吗？昨天直播的地方不是我这里啊，我也不知道是哪里啊。他认识的，我也不知道，反正不是我家里面啊。群组有男朋友吗？是男朋友，我也不知道有没有，真的。你帮我问一下噻。人家手机，人家这的是几岁的噻？4000多的，4000多。移动了子的噻，我只给了移动啥子记得？我只给了个12000。对，移动爪子的，移动爪子的。昨天那个男的是你的朋友吗？是昨天我发誓不知道，他们怎么认识的我也不知道，反正我也那个女的我也不知道是谁。什么？他们说的是昨天那个群组直播间什么的，应该是朋友，他们是朋友吧？我也不知道，不是男朋友吧？男朋友不是吧？男朋友是电爸嘛？我是男朋友吗？在哪里噻？这里姐姐在上面睡觉，等一下下来了。12号去弄了没有？啊。这里等陈立去的在哪里啊？他在楼上睡觉。这边点了1罐，让我准备吃。啊。谢呀，在我们两个打一把小玩一把嘛。不玩，大的玩。为什么？看了那啥。先等一下，我来你，我们吃个饭。好的，我也这里。中午小饭没吃呢，我们。OK。请坐那边那个等我啊。好。我把先这个饭吃了。后面姐姐是谁噻？后面的姐姐是我的老公，他有的小子，差不多娘们噻。啊。小蓝虫子，气喘子，主要是。你现在给我吃嘞。吃的这几天不起拜那个的说，天天都在睡觉的，不是睡觉就是睡觉的路上。啊。这都是那个吃的。
你。哎，看人家你看那边，啊，咱们别说，对，别说，对。好吃吧？太阳心都还是点心。轻轻的。饭有没有？饭有啊。哎呦，要是你上去不叫的话，他肯定不会去了。然后给你点，啊，又给你拿回去。哎呀，热的。那你去这个再找。கொஞ்சம் தேண்டி ዞቻስ ነው እንስካራ ቢወስ吃怎么吃嘛？下来这个带住的，一起吃嘛。两个嘛是啊。我们都在。基本上那边有一单手机怎么用嘛？你这个酒店叫什么名字？不知道。好吃。可以看一下我的作品是评论那个什么意思？点赞觉得那我把个手机放这些了，等我回去后头。我肚子好饿。吃了其实在楼上，他要下来吃饭了。你的名，对的。说，还有晚上好。吃，全部都吃。吃这两个得劲。晚上好。得劲，其他得劲。晚上好。晚上好。这个菜可以啊。咱妈的。吃饭的时候我真不想接电话。晚上好。哎呀，那你坐哪里？这里，你把这个拉过来就行，拉在你旁边。哎， ，晚
们3个这样一起吃嘛？那是这些。什么色的？他些可能我得他些。对吧，家人们？吃饭的时候一。就这样吃嘛。对了噻，就这样吃噻。4个菜呢，4菜8汤，4菜8汤。3菜1汤。不是，这是4菜8汤。